轰炸机属于现代战事重要组成部分，完全可以实现防御和攻击为一体的全套作战方案。这种完美的结合，在军事战事中有了非常重要的意义。而隐形轰炸机更属于国家之重器，而且已经逐渐演变成全球强国的标配，与货机战事发生的结果有着紧密的关联。美方 B-2 轰炸机凭借几乎无懈可击的隐身能力和作战能力，成了美国空军的杀手锏。每次美国对外军事行动都有 B-2 的身影。B-2 给人的印象太深刻了，尤其是它那独特的无尾飞翼气动布局。随着隐形战机的发展，传统雷达通过发射电磁脉冲并接收回波实现目标探测的方式，正在面临着严峻的挑战。隐身战机采用波束控制和隐身涂料降低雷达的探媒能力，还可以发出虚假信号干扰雷达探测，在与传统雷达的较量中正在成为赢家。在这一背景下，量子雷达出现了。量子雷达通过发量子信号对目标进行探测，可以探测、识别和分辨隐形武器，是未来公认的最有效的反隐形手段。在量子雷达领域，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为积极抢占军事科技制高点，相继投入大量人力物力开展相关研究。早在1995年，美国马里兰大学首次完成被称为鬼成像的量子成像实验。美陆军研究实验室进一步推出可看穿烟雾和热浪的量子成像技术，推动量子雷达成像系统的发展。2007年，美国启动量子传感器项目，旨在进一步提升量子雷达的成像分辨率。2012年，美国开发出抗干扰量子雷达，可对隐身目标进行探测和成像。2018年11月，第12届中国国际航空航天博览会上，我国首部单光子检测量子雷达样机首次公开展示。此前该量子雷达系统已完成大气环境下目标探测试验，具备100公里级的探测能力。如今，在不断的研究和发展后，我国的量子雷达取得了重大的突破，即中国单光子检测量子雷达已经实现了初步的实用化。第一步就能达到对世界上最早的3款美国隐形飞机 F-2、F-35。B-2 的100公里级探测，这3款隐形飞机将等同于裸奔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中国的量子雷达正式投入使用，美国引以为傲的这批隐形战机将失去存在的意义和价值，变得和普通战机一样一般。随着中国量子雷达技术更加成熟，显然未来中国量子雷达探测距离还会更远。未来隐形战机在它面前失去隐形，绝非痴人说梦。